然后就从15分钟变成了1时半小时。是这方面大家可以聊。对，然后我知道时间安排之后，又重新修改了一下我的内容。尤其是使用同一种语言，挑战好大。嗯，是的。哦，就是哇，刚才那边语言交流也没什么问题。对，事实定义，事实定义。是用普通话吗？特别特别。是普通话。哦，都是英语。英语。我还有很多镜头，我带7颗出来。对。没看过有那么多的那个镜头，是哦。我就是这次来帮忙他们拍照，对。上午这边讲的是一个比较复杂的技术问题，然后我来这听了半小时之后才知道他们在闪光灯。我有闪光灯，但是我这台其实现在是没问题。对啊。啊对，没问题。Different country, different language。本来就是要讲这个嘛，或者说紧张。他们讲的是一个关于那个技术的问题，就是从一个。你有一个页面，它在不同的语言的 wiki 上面会有不同的名字，或者一个人，他是英国人，然后他翻译成中文的话，会有 n 多个不同名字的版本。对。然后我们有一个robot， 就是一个机器人，它怎么样去把那些不同的人的名字之间怎么连起来，然后或者是确定一个，就把不同的名字，但是实际上是同一个人，然后整合起来，然后再翻译到其他语言上去。像一些离线词库在处理这个时候就是没做好，所以说会导致一个人名后面能跟上4-5个链接。嗯，是。然后现在的话，他们，我看他们的方法就是用那个维基数据 Wikidata， 然后再做一些那个工作。这挺好的，因为我在大陆都一般来说用离线数据库比较多。在线的话，�刚开那么3-4个页面，就不知道哪个触动墙了，然后就没然后了，就撞墙了。撞墙。像那个加密链接的话还好，加密链接一般不会被抢。手机连加密链接，首先这个在网络要求上就有点。没有，我之前3年都是高中在住校，没有电脑。只能用手机，用中国移动和中联控的网络，移动是彻底别指望。我们时间差不多到了。那我们正好坐。然后前面坐在前两排吧，就想比较方便我们讨论。哎，宝就这么放着。我们这次前面先是一个总体的对中文问题学院的一个介绍，然后后面一部分呢是两个主要的问题，然后就那两个大的问题进行一下讨论。然后首先呢是关于中文问题学院。然后现在大家去用 ch.wikiversity.com.org， 这个是找不到那个中文媒体学院，因为现在还没有独立出来，它在 wikiversity beta.wikiversity.org， 还在 beta 上面。啊？还在 beta 上面？对对对。Okay. 然后今年的就一些已经在那个这个项目上的维基人在努力的想在今年之内把它独立出来，在。一两个星期之前，韩语的 Wikiversity 已经独立出来了。Wikiversity 从2006年，从那个它最开始是那个Wikibooks 的一个子项目，就跟维基儿童一样，Wiki Junior。它是因为当时在Wikibooks 上面有很多原创研究，就是那些维基人自己发现的。或者是他们自己研究出来的，利用现有的知识研究出来的，但是这些东西呢，在其他的主流的教材啊文献上面书籍里面找不到，也没有办法提供就是证明它是被广泛接受的，这部分东西呢就被归为了原创研究，原创研究到最后就被Wikibooks 舍弃了，就在那个。方针指引里面写，我们不接受原创研究。那么原创研究去哪里了呢？然后就专门设立了一个子计划，叫 Wikiversity。然后 Wikiversity 到后来呢，就它发展的很大之后，
就大家说把它从里面分出来吧，然后到2016年就开始分出来了，这个 Wikiversity。但是呢，到现在为止呢，那个 Wikiversity Beta 上面的就中文的维基学院还是没有独立出来，然后内容也很少，用户就更少了。我前两天看了一下 Wikiversity Beta 上面各个语言的活跃用户加起来只有50位以内，也不超过50位。从里面我认识的中文的维基人来说，现在已经降到也就3-4个。前一段时间，因为大家在那个上面呼吁了一下，说我们要尽快让它独立出来，然后每个人每30天需要贡献14以上的编辑，因此呢，这段时间有了一个比较大的编辑量的上升，但是后来呢，就因为这个事情没有一直坚持下去，就导致它现在仍然是一个很不活跃的状态。归根到底呢，是因为现在呢有一个鸡生蛋还是蛋生鸡的问题，就像那个我们是先把这个项目独立出来才能更被别人所知道呢，还是我们先有了足够的关注度和参与度才要把它独立出来呢？My friend, can you understand Chinese? No. Oh. But just continue and don't worry. Making some news. 然后呢，我们想的是就目前为止来说，我们不可能在那个怎么说呢？就是独立之后再去获得足够的关注度，因为我们觉得即便独立之后这个问题依然不可避免的，就是我们怎么样去向大家介绍维基学院，然后大家怎么样呼吁大家来参与进来，因为现在维基学院的不管是从理念来说还是它的那个收录标准来说，这两大块都是不确定的，就导致我们没办法向别人介绍一个很清晰的维基学院是什么样的形象，这些东西都没有达成共识，各个不同语言的 Wikiversity 都得出了自己不同的发展方向，虽然大家都是维基学院，然后很多东西相同的，但是大家的着重点好像不是很一样，然后这就是维基学院的中文维基学院的现状，就是我们还在 Beta 上面，我们渴望独立，但是还没有独立出来，然后我们参与的用户比较少，然后我们的内容也比较少，然后现在需要更多的关注。然后后面呢，就是我们今天要讨论的两个问题。这两个问题呢，跟维基学院今后的发展，中文维基学院今后的发展是关系非常大的。第一个是中文维基学院要以怎么样的形象独立出来，然后第二个问题是中文维基学院要有怎样的收录标准，也就是它的那个方针指引。首先是第一个问题，关于维基学院的独立，首先呢，我们需要按照那个维基学院 beta 它上面的要求的话，是我们需要积累足够的活跃用户，然后足够的页面内容页面，而且是有效内容页面，才能够从里面独立出来。实现这个目标的话呢，我们现在所能做的就是呼吁更多的人来参与进来，然后这个又有一个问题，就是怎么样去让更多的人知道我应该在维基学院上做什么，然后这个好像又涉及到第二个问题了，就是我们怎么样去确定这样一个方针指引，怎么样确定收入标准。然后第二个问题就是那个收入标准的问题了。前面呢我们说了那个维基学院它是从那个Wikibooks 上面独立出来的，它的主要特征呢，就从内容上的本质上的主要特征就是原创研究。但是原创研究包括哪一部分，就是它的目的是什么。像Wikibooks 它是教科书嘛，主要是以教育学习为主，是一个知识性的东西。但是维基学院呢，它是一个在线的协作研习，就是把学术研究放到一个网络的协作平台上面。那么现在就有一个问题是，这个虽然说我们是在研习，但是我们研习的目的是什么？我们是为了给世界提供更多的高科技成果，就是那个学术的成果呢，还是
为了让用户能够在这个过程中学习呢，现在英语的说，我能问一下现在这个定位的用户群体是什么？现在定位群体理论上还没有，因为在那个互助客栈上大家就总是在讨论，就一般就是在讨论我们应该收入什么样的内容，但是呢很少人会关心是谁在用这个东西。实际上在维基百科上面大家也很少说谁我们的用户是谁，然后像在那个 Wikibooks 上面我们写了很多关于那个儿童的教科书，但是没有儿童来看的。像一个小学生或者是幼儿园的孩子他怎么会那个去那么复杂的一个网站上面学会去使用那个复杂的系统呢？这个问题就在于像你刚才也说维基百科，维基百科本身就是那种全社会所有年龄层次那个项的，可是一项到这个方面的话涉及到学术以后，既然现在是需要推广，就需要能有个比较明确的推广方向，也有这些领域的写作，这些比如说要联系什么什么的人，这些不可能说如果太杂的话，这个那为什么当初就不在维基百科里面的呢？有这么几点原因，因为维基百科里面维基百科也是要非原创研究的，像很多那个就被维基百科那个抛弃的条目后来就几经辗转就被那个 TransWiki 然后就到了那个维基学院或者是维基教科书里面。主要是一个互斥的，就他们包含的范围等是一个互斥的关系，在一个里面不可以存在的就转移到另一个里面，它实际上是一个既是一个补充，但是它的目标又是不一样的。然后刚才那个用户群体的问题，就是我们现在从其他的 Wiki 上了解到的是基本上面向的还是学生，像那个English Wikiversity 的话，它它的介绍里面第一句话就是 Wikiversity is about learning， 就是它是一个关于学习的，是人们通过这个能 Wiki 这个协作的系统在一个平台上面共同的学习共同的探讨。感觉这个方向应该是比较用户群体是比较大的，而且这一部分人的贡献的活跃度也是比较高的。而如果就把它做成一个那种学者的研究平台的话，会可能会精英化了，就参与的人就更少了，而且那些真正在做学术研究的人，他们为什么不选择那些叫 Science Nature 那种专业的期刊杂志去发表他的研究，而要放在这样一个网站上面，谁都可以免费获得他们的资料的那些，然后自己又没有任何的包括奖励啊、知名度啊这些的提升。这是一个问题。那你们有没有参考过别的语言？比如说你刚刚说那个刚读出来的韩语的那个文字。看过一些，但是因为韩语不懂，看不懂。对对，所以那个参考的最多的就是那个英语的。然后呢，就在那个跟其他的那个维基人交流的时候，就是在中文维基学院上面比较活跃的维基人跟他们交流的时候，就他们也说，这个东西呢。就是很多问题需要确定，然后他们呢也只能代表自己的观点，然后现在呢就很难达成共识。就首先就是为学院它是关于什么的，是学习还是学术研究，还是或者是就是产生一些原创教材的地方。中文圈这边的话，港澳台的不太清楚，但像大陆这样子肯定没有办法推广。是的，我在我的学校里面，我大学里面，向一些同学和老师介绍这个东西的时候，他们说，这个东西可能发展起来吗？人们为什么愿意花费那么多的时间去做一些研究，然后放到一个网站上，又没有人去看呢？可能思维模式不一样，大家尤其是在大陆大家好像都不大接受这种东西。
而且我们又没有一个很明晰的概念，怎么样去把这个东西直白的讲述给大家。 Brandy, can you understand Chinese? 因为这个直观的问题就是它和很多人的那个学术观念已经有冲突了。对，他们的学毕竟获利性是比较强的，如果能尽量避免这方面转向一个不太会冲突的方面，因为学术成果这个说句实话，大陆这方面的功利性是越来越强。是的，啊，他们的目标就是论文里面的每一个字都能换来钱。也不一定是钱，知名度。知名度。就是要有利。有的时候反而有利为优先的基础。有利。像英语维基学院的，他做的就是，他可能跟最开始的目标也不一样的，就后来就变成，about learning 这个。挪到学习上面的话，就变成了一个，还是以知识为目标的，就大家的，目标点都在知识上面，因为每个人都有获取知识，获取知识的需求。而且跟之前说那种学术成果的发表，那个是具有排他性的，而这方面的是可以交流共享，对，不会说因为你在这里分享你学习方法，你就不能在第二个地方分享。对。可是如果是学术成果的话，这个就有问题了。嗯，然后还有一个问题就是，我们应该收录什么样的内容？然后前面有一个比较激烈的冲突，就是关于什么科学和伪科学，就是一个可接受和不可接受的问题。就好像中国的风水。是中医，啊对，还有中医，就这两个东西的话，有一些可以用现在的观点来解释的，可能有一些科学道理。但是像那种就风水里面讲五行八卦，然后中医里面讲那个经络，然后这些东西都是完全没有办法用现在的科学所证实的。它是在一种不科学的办法去解释一些科学的。解释一些现象，然后这个结果的话，应该也是难以被接受的，所以我们现在就在考虑，是不是也像维基教科书和维基百科一样，我们要就限制一下我们的就是真理观的问题，就是关于什么是科学的，什么是不科学的。我没上过。中国的学校，所以我不知道他们怎么讨论这些话题。但是在西方，这不是一个问题，因为风水就是风水。比如说，然后我们能够描述、能间接、能学习这个历史。但是没有人说 OK， 今天我们试试，调这个调那个，然后看现在感觉更好吗？这个停在这儿。我看你们的那个。现在的那个 Wikiversity 的数据，你谈的时候我都搜索了，数据特别少。对，是的，是的。基本上每个页就是连接，对，到别的页。啊，对。所以我从我个人角度来说，从你们的那个进度水平，讨论这个比较大规模的问题，不太有意思。因为如果我看比如说生物学一点内容没有，就是四个连接。所以我们现在都开始讨论一些小话题了。对，我觉得就像他说的，现在我们的问题是如何让它内容充实，而不是挑选内容。现在几乎说难听点，现在没有我们挑选的地方。是的，是的。我在维基教科书开始发展的时候也是无所不包的，就是你只要贡献东西就可以存在上面，然后到后来等到多到一定数量的时候，大家在讨论啊，是不是有些东西不合适，我们再去掉它。其实我第一次遇到你们的那个危机，我想问一下，大概有40个，有48个用户编辑了10次还是10多次？这些人的那个专业背景基本上在哪里？专业背景的话，你认识我，你肯定认识
我有认识一个人，他是他这个职业技术学院毕业的，然后他现在在做的是一个铁艺工厂，他在铁艺工厂里面做一个工程师或者是技术员什么的。然后还有一个人是中学的数学老师，然后他经常会弄一些很哥德巴赫猜想什么的，还有孪生素数什么的这些问题。然后我的话是，我还在读大学嘛，然后我比较关注的是一些在生物学上面的东西，还有一些那个电脑软件、自由软件方面的东西，还有一些就关于那个机器人方面的东西。为什么我问这个问题？就是因为如果我了解的是不对，你肯定能告诉我。关于 Wikiverse 的那个信息，目的是我们的用户能学习怎么做一个事情，还是学习新的那个办法思维？所以这是一个这个沟通的。沟通是你教他们，不是跟维基百科你就学习去看一看。所以我不知道，如果我们的那个 editor 没有这个专业背景，他们就是找别人的教材，然后完全我不知道这个其他 Wikiverse 怎么做这个事。就是大家实际上我们在那个社群上面不大会关注对方的知识背景，因为他在上面贡献的内容就可以反映出来他在这个知识领域上面到底有多少研究，可能他是某个专业的，但是他对另一方面很感兴趣。这个是我们无法预料的，我们只能就我们所看到的他说的东西，他发表的研究或者是知识是不是正确的、准确的、有价值的，来判断他是不是在这方面有能力。这个应该是人们都能看得出来的，而且我们也不具备去验证一个人的知识背景的能力。OK。也就是说，他缺乏专业人士的参与，可以这么说。他是本身所有的都缺。这是刚刚开始，你看这个参与度的那个信息，就是你说的是对，是背的，就是很少的，现在规模特别小。对。特别少，只抱歉，我就是之前对 Wikiverse 也了解很少，然后很难给你们提建设性意见，然后主要是想了解一下那个 Wikiverse。那我就想知道，之前有说到维基教科书，还有那个Wikibooks 跟 Wikiverse 是什么关系？Wikibooks 是放一个，是一个那个我们编写那个教材。然后其他人来学习的地方，然后这些教材呢就必须是，类似于我们在现实社会中学术界已经认可的那些知识，我们才能把它放到教科书里面交给那个其他人。我们要保证对读这些知识的人负责嘛，就是这些知识必须是已经被公认的、验证的。然后那些原创研究呢就不具备这样的条件。我们很难说它是不是就很多是一种经验、一种个人所得，它就没有被广泛验证过，我们无法保证它能够对就是会引导人向正确的知识的方向。那 Wikiversity 跟那个维基教科书是什么关系？是什么？现在是原来是一个从属关系，现在是完全独立的两个项目。OK， 那你们做的是做研究，是在上面讨论什么？就跟维基教科书不一样。是的。但是呢，维基教科书上面呢，它好像就各个语言的维基教科书，实际上都是有那么几个人，固定的几个人在编辑，有的时候甚至一个人在编辑。维基百科是中文维基百科这种现象也很明显，就是一个条目大部分是一个人建立起来的，然后其他人修修补补。这种讨论实际上很有限，只有当这个条目本身出现问题的时候，才会有人来参与讨论。而维基学院的，它是需要就在很多人讨论的基础下，把一个研究做出来。但是呢，就现在还是就一个人去做发表这样的研究，实际上没有一个研讨的过程。
那我觉得你可以多考虑，就是现在中文维基有在有发出版物嘛，虽然说现在是电子版，你可以考虑跟他们合作，他们就离这个学术的方向更近，而且他们也有固定的读者。我现在主要还缺少内容，如果有内容的话，实际上再从里面挑选去做出版物的话，也是可以的。现在就是，我觉得你们得让大家知道你们在做什么。是的。所以最后变成鸡蛋蛋鸡生蛋蛋生鸡的问题啊，内容知名度内容，陷入一个死循环了。我现在是，对，主要是因为这，会打开僵局，而且很大的问题出在现在只是中文的维基学院，而中文的文化圈里面，首先本身维基这整个维基社群在大陆就已经属于小众了。而在维基社群里面还不怎么知名的，说句实话。然后呢，就现在主要的贡献者大部分都来自香港啊、台湾啊，然后内地的话还比较少。内地就比如说我，说没有看到这日程的话，之前我是完全不知道这个项目存在。是的。就算有，也最多是在维基的那个基金会项目那里。一栏或者说是在什么地方瞄掉过那个标题，但是我没有点进去过，这样的知名度有点。我也是从去年开始关注这个项目的，因为当时就我原来在维基教科书上面做内容，主要是做内容，然后后来就经常有人在争议那个这个东西是不是属于原创研究，然后是不是应该删掉。然后发现，哎，原来有维基学院这个东西，它接受原创研究的。然后我们就想把这个内容，然后转移到维基学院那边。但是发现，维基学院也没有说他自己接受什么样的内容，就没有一个固定的方针指引，所以导致这个问题也很难去实行。总感觉怎么好像像是建设中间突然出现了烂尾的情况。是的，在最初期的时候，我看它的内容的历史，就在刚开始的时候，就在2007年、2008年，有过一段很快的增长，然后到后面就几乎完全停滞了。然后到去年开始的话，就又开始活跃了，主要是人在活跃，但是内容的数量上，不管从数量还是质量上提高都不多。能不能就举个例子来说明一下你们的运作方式，你们的原创研究应该是怎样？原创研究，现在的话，我们有的时候就是在上面建一个相关的项目，比如说我们要建一个厨艺的一个项目。就是一个研究，然后我们会在上面，就一个人去放一些我得到的某某的结果。如果其他人感觉，我也对相同的研究感兴趣的话，我可以去实验或者是论证这个东西，应该怎样改进更好。然后，在这样不断的交替的就很多人参与的情况下，然后去把这个东西做好，最后得到一个较为完整的一个研究结果。然后所有的用户就参与在编辑的用户，他能够在这个过程当中就掌握一些研究的方法，然后同时也对这个课题产生更深的理解，就是在这个研究课题的过程当中自己学习到某种东西。那维基百科也是在讨论的，你们在讨论有什么？维基百科它是对一些现有的东西进行一些是非对错的一个讨论，而维基学院的话，因为它东西都是原创的研究，它是从已有的知识里面，我们再去怎么样得到新的结论，有时候是一些经验的积累，有些时候是一些推理的论证，还有一些实验的结果，就是像这种吗？维基百科它是在记述我们现实已经有的东西。
而微积学院的话，它想创造新的东西，新的知识。哦，除了你，今天有别人参加这个项目吗？还是我们都是头一次来？应该是没有。第一次吗？你。Wikimania 之前你跟他们都沟通了，没有人能来，就是你，太可怜了。对。不来吗？他们？就他们之前，有一个人，本来这个演讲不是我来做的，是叫张树人的维基人，他要来做的，但是因为，对。然后因为他在维基社群里面出了不少事情，然后他就不能来参加这次的活动了，然后因为。今年的话又在香港嘛，离华语圈比较近，然后我觉得这是一次比较有利于向那个社群的大家推广这个维基学院的一个机会，这应该是最好的一次机会了。如果错过这一次的话，下一次不知道什么时间，所以就来做了这个讨论。然后其他的维基人的话，在大陆那边大家好像对这个事情不怎么关心，不大愿意来参与这个事情，好像会暴露自己真实身份怎么样。然后台湾那边维基人的话，就安可他想来，但是好像没有来。OK， 如果九十年来能够代表这个项目，我觉得讨论这个项目管理的问题不太适合这个会议。我给你另外一个建议，你告诉我们，因为我们来了，因为我们感兴趣。你告诉我们，我们怎么能够帮助你的项目？好的。OK。首先我们这个项目呢是需要用户，然后需要用户去贡献内容，然后需要用户来参与讨论，早日建立我们的共识。然后首先就是用户来参与贡献内容这个事情，我们需要那个更多的人参与到这个活动当中，然后不管你是知不知道这个东西，然后在不断的尝试当中去把这个实际上不是在学习一种模式，而是在探索，就大家一起来探索这样一个模式，我们怎么样更现实，就更能够更实际一点的有一个可执行的一个研究的过程。其他的人要怎么联络，是通过还是原来在我们的维基学院上面的互助客栈上面大家讨论，还是我们可以通过社交网络进行一些讨论，然后再在上面进行研究。然后就是需要定期的每个人需要贡献自己的编辑。我们的目标是有大概100人左右，每30天之内有编辑，最好编辑能够超过10次。这样的话就能够保证他按照这个标准的话，他就可以独立了，就他的页面在达到一定程度，实际上到达200个符合质量标准的页面，他应该就可以独立了。然后等到他独立之后就可以以一个固定化的比较稳定的形象，就跟大家就面向整个的中文维基人社群介绍我们自己是做什么样的，我们就是这样的，而不是现在我们现在也在困惑，也在摸索。所以我觉得突破口在于参与，只有更多的人参与进来了之后，大家不断的在摩擦，不断的在争论，才能够最后就通过波动慢慢稳定，得到我们最后应该做什么，我们怎么样做到它，这是我们现在最需要的。那我问一个问题，那个现在跟用户的联系是怎么办？因为原来的话，所有的维基项目都是在就是讨论页面上面联系，或者是邮件列表里面联系。邮件列表这个东西现在好像更多的已经被舍弃掉了，因为它比较复杂而且比较恼人。然后在讨论页上面的交流周期太长了，我今天贴一条消息第二天甚至一个星期之后才会有人回复，甚至就没有人回复。现在呢，我们在 Facebook 还有Google Plus 上面建立了同名的社区。这是错误敌意，你知道吗？对，然后我们
也是没有办法。然后我们在 IRC 频道上，我们的 IRC 频道去年开通了， okay, 但是谁什么地址 IRC 就是在 Freenode 吗 ？Freenode 什么？对 ，Freenode 上面跟Wikipedia ZH 那种是一样的。Wikiversity ZH。Wikiversity -ZH。对，杠 ZH。dash。对对对对对，好，这是我想的。OK。然后，现在的交流基本上在 IRC 频道里面，我每天蹲守的话，好像就没有人出现过。然后偶尔有一两个人，来聊一下，然后又走了，就大家打声招呼，下午好。然后呢，就是在社交网络上面，大家可能更多的就是，我在这边发表一个研究，或者我找到某个有趣的研究，在那边分享一下，然后为了让更多的人有兴趣的人能够看到有这个东西，然后点这个链接跳回来，还是回到文学院里面来进行研究。实际上，现在我们更多的是在维基百科的 IRC 频道里面，然后跟大家去讨论一下有没有人来做什么事情。那个频道里面人还比较多，但是也不到一百个。像这次中文维基圈的有不少人都因为就近嘛，就都出现了。就像这种 meet up， 我们之后不是有很长一段时间都有 meet up 吗？讨论结束以后，有试过去和他们进行沟通吗？有沟通，然后大家，我刚开始的时候拽住几个台湾的维基人，然后跟他们聊了一下，然后他们觉得，对这个事情不知道是感兴趣还是不感兴趣，然后就觉得只是对这个项目本身的前景感觉不是很乐观，然后他们也后来也没有来参加这里，然后可能是有更感兴趣的事情，讨论去参加了，就没有来这里。倒是有人知道那个中文维基学院这回事情，但是他们觉得，就这个项目就这么多年就一直没有发展起来，必然是存在他自己的本身的问题。他是现在某一个圈子里面一直在原地转圈，而不是一直在向前走。我现在打破这个圈。Okay. You're a very brave man. Yeah.因为我跟不管是什么院，我跟 Wikiverse 一点经验没有，能不能给我介绍一下你们对 original research 的那个position， 跟怎么跟维基百科有什么区别？比如说我的专业，我工作领域是市场 marketing， 所以如果我想做一个市场间接 ，OK， 通过我自己的那个专业。Do you need citations? How do you cite these kinds of things? 就是，比方说你在你们的专业的课本里面，对，可能学习到某一个市场学的理论。工作，通过实际经验。就是你在学校里面学到的那些理论，就是这个行业的人都认可的这个理论。那么它就是属于维基百科或者是维基教科书上面这些的。但是你凭自己的经验。比方说我做了这么多年的市场工作，我觉得我发现了一种经验，这个经验但是呢同行业其他的人并不认可或者是并不知道，然后这个东西呢就属于原创研究，我们就要把它放在文学院上面就很合适。但是我这个我明白，我的意思是我写几个页，因为我看了几个页，我现在找不了一个页有内容，都是有链接，所以我不知道我写几个页的时候我要提供什么 references。明白我的意思。Reference 这是一个参考引用的话，现在还停留在这样一个阶段，就是大家去练网页链接，就是一个相关的东西来支持，就是我这个新的研究是以哪些知识为基础的，有的可能是那个维基百科的页面的连接，然后有的可能是一些网站上的连接。对于那个
就 reference 这个东西呢，现在维基教科书上面它没有把reference 这个东西列为必要的东西，就是说没有 reference 也可以存在。现在那个维基学院这方面，就是我们目前还没有能力去要求用户必须要 reference， 这样的话他们去贡献内容的难度就会更大，而且能够存留下来的那个内容就会更少。大家如果想参与这个项目的话，大家觉得你们参与的时候最大的难度是什么呢？最大的阻力？找时间。时间我觉得可能是还，如果说你有在参与 Wikipedia 的那种这种相关计划的话，可能只是挪一点时间过去弄而已。但是如果是以我个人来讲的话，我会觉得说我拿什么资源贡献上去？对啊。英国学最多。哦，我前一段时间在上面放了一个研究，叫波兰球，就 Poland Board， 那个有一个澳大利亚的维基人教了我画一种漫画，在欧洲那边很流行，也叫 Country Board。然后我在上面写了一些那个关于如何去画这个东西的一些研究。这个东西呢，它肯定不属于那个被世界公认整个漫画什么领域公认的一个东西，还是一个比较小众的东西，所以我们就把它放在上面作为一个研究的，而不是在教科书上做一个读本。实际上它在那个波兰球在那个维基百科上面也有它的条目，但是它那个条目只介绍这个东西是怎么来的，然后谁创造了它。至于这个画法这个东西呢，它不是一个被公认的有依据的理论，所以就只好放在那个维基学院上面。我问你一个比较难的问题，有点不公平，就是因为你讨论最大的挑战是什么？对，我肯定是时间。所以如果我有选择，我可以关注那个中国维基百科，还是中国那个英文的那个中国防卫的那个维基百科，还是这个中国的那个 Wikiversity？ 为什么我要投入在这儿？为什么你投入在这儿？我比较礼貌的问题，为什么你投入在这儿？主要是因为我觉得这个领域会给现在的教育界带来一些不一样的东西，因为大家上大学都是自己关在自己的宿舍或者是自习室里面，自己读自己的书，然后就不愿意跟其他人去交流，产生新的东西。然后我们是在这个年轻的时代，我们不能只学习那些旧有的东西，而没有自己新的东西跟别人去交流。自己写论文的话，也是自己发表自己的观点，然后就投到某个地方去，其他人看一看，没有人会给自己反馈，告诉你这么做其实更好。我觉得这个项目是有意义的，我才会来做它，而并不是我认为说这个项目一定会成功。每个项目都有失败的可能，维基学院只是众多的项目里面其中的一个，其他项目好像都或多或少的成功了，但是不代表这个会一定会成功。整个世界会需要一些东西，然后也并不是所有东西都会存在下去，只是我觉得有意义，所以我一直在做它。我觉得这个原因特别好，我也是就我在上海南京上学，然后一直两年，现在一直感觉对我自己可能研究的东西都没有谁跟我回复做怎么样这样，所以那就是那个最大的问题在于在那个人数不够。对，那你不是刚刚也说活动之后一开始就会交流多一点，是不是？比如说你安排大学里安排一个活动，
能让很多人一起写一些条目什么的，这样会不会就让更多人感兴趣？嗯，是的，这是一个线上的维京人和线下的维京人活动之间的联系。在中国很多地方很多城市，就是因为有一个人在组织的话，这个区域的维京人的就会在线下有固定的活动，然后就导致他们在协作上面效率会更高。他们常常就约好自己和某个人，我们今天去做这个条目，或者去做那个东西，这样实际上是一种非常有效的方式，你和自己的朋友交流也没有障碍。像你在网上去遇到一个维基人的话，可能概率会比较低，但是也会存在一点。所以现在我们最好的方式，就最快的能够让这种交流固定化的方式，可能就是我们在自己周围的环境里面找一些也有意愿参加到这个项目里来的人，这样去有一个自己的小圈子，自己的讨论小圈子的增大。就像我们用户有很多的话，如果大家彼此互相都不交流，没有重叠，没有联系的话，这实际上这个基数的增大没有对这个协作的贡献。而且我们现在人数少的话，知识领域产生重叠的概率就更少了。比如说我们只有一个人是懂建筑学的，那么其他人要怎么跟他交流呢？就像我这种，我是今年9月我才是大学生，但是我要学的专业也就注定了我没办法把我这方面的研究发上去，因为我这边是涉及国防的。哦，好，那就真的会有问题。嗯，是的。首先，本身像大陆的维基人，有很多都是来自于比较好的学校，比较高端的那种。很多情况下，他们的研究怎么说呢？你甚至跟你的导师提到这样，他们都会跟你说最好别这么做。能明白这种情况吗？嗯，是的。不要触及到跟国家政策有关的东西。或者逾越违背国家政策的东西。已经不是说违背国家政策，它只是本着最好不要多事的原则。像维基百科这种，我见过有不少老师这种是支持的。但你说像这样把自己研究，不说研究了一些小技巧发出来都不太妥当。甚至很多老师会说，你就要自己私下的自己学校之间的交流就够了，甚至不希望别人懂。举一个例子，就是我们在做那个RoboCup， 大家知道吗？机器人世界杯 RoboCup， 就是每年会有一个比赛，大家去踢足球的机器人。然后那个比赛就是实际上开始只有美国那边、日本那边，就只有几个大学，他们有能力去做自己的机器人。然后其他大学的学生呢，从零开始很困难。然后直到有一天呢，有几个学校的学生说，我们把我们的设计公开出来吧。然后这样之后呢，我们也是在那之后才有能力去做自己的机器人，就开始学习他们是如何做到的，然后在他们基础上我们自己去改进，然后再去设计我们自己的东西。然后这样就给了我们一个机会去自己接触到这个领域。这些东西呢，实际上它的技术的确是很高端，但是呢又纯粹是无害的。机器人这个玩具一样的那个足球机器人来说，它的技术就是一个还未应用到某些重要领域的技术，这个实际上是无害的。还有一些像比如说一些生活技巧，还有一些比如说我们阅读的时候，如果如何去提高自己的阅读速度，还有一些像，就甚至盖房子的时候，设计屋子的时候，如何让它的空间能更好的利用，如何设计立体的结构，这些东西的话，虽然会触及到一些现有的学术界，但是不会造成负面的影响，且它。
应该会被这个世界包容的，所以我们觉得还是很多事情可以做的。虽然有些事情我们现在可能犹豫要不要做，但是我们的确知道有很多事情是可以做的，这么做没有问题的。这两条路呢，有一个哪个方向我们会发展得更快的问题，感觉肯定是就第二种，就是我们研究一些比较朴实的东西，就是难度会比较低的东西。这样的话就参与的人数会更多，只是一个学生，就是高中生、大学生都可以来做这些研究，而不是只是那些博士生、硕士生受过更高等教育的人来参与，那样的话就很容易就变成。很少很少的人能够参与的一种高不可攀的一种东西，感觉那样的话不适合他初期的发展。到后来的话，可能会有那一部分人参与进来做一些高端的研究，但是呢，我们的基础还是应该在那些中学生、高中生，还有那些参加工作的普通人，他们所能够做的一些事情。那有什么支持吗？比如说我有一些比我小的学弟，他们在初中和高中，还比如说我大学是做那个青少年创新大赛，比如说有初中和高中的这种，他也可以这样研究，比如说机器人啊，或者是建立一些，但他没有资料。你像尤其中国大陆这些初高中研究资料也比较少，没有人去帮助。这个，我觉得维基学院跟维基教科书，他最后。都有一个比较现实的目标，就是希望它上面的内容，就在建立这个内容的过程和这个内容最后的结果，都应该能够起到一个对现在的教育界一种补充甚至是颠覆的作用，能够让更多的人学到真正对他们有益的东西，而不是课本里面讲什么他们就学什么，而且他们要学会。我感觉Wiki 这个东西呢，它最大的好处就是让很多人能够同时参与进来，交流很重要，这是每个Wiki它共同的一点，交流会改变一切，不管是思想还是知识，这是对现实世界最大的改变，也是对他们对青少年更有益的一点。Right. Have any question? Gabriel, 把一些想法写下来。有没有曾经就做过一个简单的调查？了解一下学术界他们需要什么？从危机学院这么一个项目，有没有去了解他们会对这么一个项目有什么需求，或者会拿到什么？这是一个想法。另外一个想法是。就是一般的原来的维基百科，它的所有的信息链基本上都是匿名、不必报道书。但是我刚才想到这一点，是可以做一个升级版的、更高级版的、随时版的一个维基百科，所有信息来源都是出版过的论文。明白吗？明白。这两个想法。第一点的话是，你是觉得用户的能够获得的东西吗？用户的满足。如果用户都是来自大学教授为主，或者大学生，或者高中生，他们从危机学院一个东西会需要什么？想要什么？你可以提供什么？定义目标用户是吧？对。现在是不得不面临的一个问题，虽然我们是一个比较理想化的一个项目，但是很多实际的情况就是大家需要什么我们要做什么。还有一个想法，
就说你刚才提到预想，被打入的时候，国内的那些课本，有些补助的地方，那维基学院适不适合做一个监督？中国大陆的那些课本的内容，那些不科学的地方，也可以做一个监督的一个作用。好像找 OpenData 是的，这是一个想法。好，然后用户的需求方面，我们觉得现在在中国大陆或者是像在港澳地区也是一样的，就是中学生他可能会更加关注如何提升自己的课程学习的那个成绩。他们很少的人就有课外的活动，他们希望课外有一些有趣的知识，然后主要的需求还是在我如何把那个学校的这些科目的学得更好一些。然后现在的是在那个维基教科书上面就有一些关于那个就是他们自己编写初中和大学的教材，然后现在的话已经有了几本了，中学科学还有中学英语啊、中学语文什么的。提到一个跟那个现在的教科书不一样的地方，就是现在我们学校里面的那个读本，就是只要把那些知识堆上去就好了，不会去管学生在学习的过程当中，哦，这一章太难了，为什么只用了这么短的篇幅，我根本就没有深入的了解它，这样的话他们没办法去反映给那个教科书的作者说，哎，你这样写不好，你应该改一点。但是在维基学院维基教科书上面，就是你感觉它不好的话，你可以直接在用户页上，就那个页面上面讨论页上面留一个言，说你这样写不好，你应该写得更详细一点，或者说哪一个观点已经过时了，已经错误了，我们需要正确的，我们需要最新的。这样的话，它可以提升现在知识的，就弥补现在课本的不足，起到一个提升的作用。然后对于高中生，对于大学生来说，有几个方面。大学生现在他的学习比较实际化，就相当于我以后工作需要什么样的能力，我现在在大学里面要积累什么样的能力，比如说某一门编程语言，还有工程学的方法，或者是一门外语，这样的话呢，就会需要有一些就技能性比较强的、技巧性比较强的读本啊，或者是研究。能够解决他们在这一个专业上的问题的那些内容。而对于像大学教授还有那些高级的研究人员来说，他们的需求就应该是查阅各种各样可靠的，能查阅到各种可靠的数据。而这种需求的话，我目前没有办法满足他们，甚至连维基百科的话，它的质量也不能达到他们的要求，他们的论文里面不能引用维基百科，就感觉这一方面我们目前很难做到。然后是关于更高等的维基百科，就是我们每个页面都要链接那种很正式的学术来源，一篇论文、一本专业书籍，这样这种是有可能的。有一些条目我们要做很高质量的话，可以这么做。但是呢，就所有的统一这样要求去要求它的话，就会导致用户在我在编辑这个页面的时候，我会带来很大的阻力。我编辑这个页面可能只花了一天时间，但是我需要一个月甚至两个月的时间去印证我的每一个观点、每一个数据来源。所以说，这个更高等的维基百科这样一个东西呢，只能说它的难度很大，容易精英化，就是只有能力很强的人能够坚持下来做这样一个事情。像维基百科上面的页面，它之所以能够发展这么多，是因为每个用户去做一个页面可能不需要花很长的时间。但是在维基教科书上面，一本教科书包含几十个页面，长达十几万字都有。这样的话，如果要完成一本教科书是很难很难的。所以说，很多的教科书都是写到一半，甚至写到80%-90%了，我的牌子有没有？却意外终止了。这样实际上对综合的发展是不好的。一本有瑕疵的教科书可以慢慢改进，但是一本不完整的教科书可能就真的一无是处了。
我想这个现象可能在我们的微体学院上面也会有一个研究，如果他有错误的观点的话，后面大家可以来改进他，如果缺少引用来源的话可以日渐丰富，但如果这个研究因为我们强制引用来源的话他做不下去了或者是被删除了的话，那么这个内容就永远的有价值那一部分就永远的丢失掉了。大家对维基学院上面的研究方向有没有什么自己的观点？就比如刚才那些，就可能涉及到一些争议比较大的内容，就在维基百科上，我们就遇到这种情况，涉及到比如说宗教，比如说文化冲突、政府，这样一些话题的时候。就会容易有很多人在这里面争论，然后不断的互相修改，然后我们在研究的时候可能会更频繁的遇到这种问题，就是关于某些敏感领域，比如宗教，还有那些就是非科学的研究，还有那些就是本身就没有本身就不是一个研究的问题，就是一个观点问题的那种碰撞，怎么样对待这些？一般来说，不是把两个或者多数冲突的观点放在一起，是不解决，是把它们放在一起，好像是这样。中文有一句古话叫“述而不论”。就是我只是把事实罗列出来，而不去讨论它。有些辩论，有些争论是解决不了，是的，特别是越来越详细。但是笑死，可能是有些内容会有人笑死的话，我觉得这个可能性其实特别大。在维基教科书上面原来有一个叫广义孪生素数的。教科书，就是因为它上面是一个，它实际上是哥德巴赫猜想的另一种表述方式，是一个中国的教授提出来的，然后后来大家就一直在争论这个东西是不是有存在的必要，是不是它就是一个伪造品，就只是换了一种描述方式来骗取那个价值的东西，然后后来就几经辗转，这个页面和那个哥德巴赫猜想那个页面就，有一天我们发现两个页面都变得内容很少了，它原来是个很大的页面，就后来就，大家觉得哦这个不对，那个也不对，然后就把自己认为不对的那一段就全部删掉了，后来两个页面就都只剩下很短的一句话，然后我们觉得这两个页面都没有存在的意义了，因为它跟维基百科上面写的一模一样。那你说我就是把那个信息来源的要求放高一点，这个如果这样往这样走，这个有些人会花一两个月的时间就是把一个条目写出来，但是不是每一个条目一定是一个人自己写出来的，就说我不是学术界，但是我对某个话题特别有兴趣，我也很愿意就是进一步去了解这个话题，这个领域，花时间去买课本、买书，然后就是追踪这些原创研究，然后把这些信息来源放进去。我觉得如果我对这个话题非常有价值，我很愿意花时间把这一个特别的条目从不同的维基百科。就是升级到一个维基学院，就是做得好一点，相机一点，被删除的可能性，没有太担心这个，自己要去做，就是为了做去做。我觉得我们可以，就是我们的接收标准
我要放的第一点就是没有，就只是有网页的引证来源的话，我们也是可以接受的。但是呢，我们去推荐大家，建议大家去把那个引用来源做的更专业一点，更可靠一点，然后这样来提升它的价值。这也是维基百科在做的，它会有很多就专业就优良条目、特色条目，他们的质量就是很高的，因为他们的引用很规范。而也会有一些页面毫无引用，然后上面被贴了一个很明显的标记，此页面缺乏可靠引用来源。目前为了参加这个项目，我就要做一个那个新的页在 Wikiversity， 然后下边的 category 是中文，是吧？嗯，是的。就自动放在中文学员。对对。OK。然后我们需要的，需要大家能够帮助我们的，就是一段时间的持续的，就三十天内有十次以上编辑，然后让我们的页面的数量就。可靠的页面的数量能够在200以上，然后我们就可以实现独立了。然后希望大家能够在自己的圈子里面，同学也好，或者自己认识的维基人也好，去能够介绍一下维基学院这件事情。如果他们感兴趣的话，能够参与进来，那当然就最好了。嗯哼。3:03。我们的讨论呢是应该到3:30。没关系，你觉得 OK， 你要 ending 也可以。没有，因为还有几位是新来的吗？我想请问说，香港的维基的组啊，如果想参加香港维基的那个的你们有定期聚会吗？那有没有说电邮啊，或者是什么群组？现在可以发，现在写出来，然后就我们就可以邀请香港的朋友来参加。哦，我是在大陆的，我是来自大陆的。香港那边没有香港的，现在。香港那有很多吧，应该。香港有自己的定期活动吧，应该。这个就在 Wikipedia 聚会那个页面上面就对。刚才 HR 那部分香港有介绍，台湾也有介绍。香港和台湾就经常会有聚会，然后在大陆也会有一些，不过大陆的只固定在几个城市，然后规模比较小。我刚刚来啊，不知道有没有人问过，我是想了解一下，就是关于大陆的，比方说线下活动，包括是去到就是大学的这个推广，会不会有一些阻碍啊，或者是学校那边会不会支持啊？就我的经验来说，在我们学校里面，学校上面的态度就是，这个东西尽量不要放在阳光下，然后因为我们在学校里面，我们有自己的网站，就校内的百科全书，然后我们要做一个类似于那个维基学院的维基学院维基百科的一个混合体，就是我们在上面放，你可以放任何一样的东西，我们的。要求非常低，就是只要有价值就好，你可以随便放什么样的东西。然后后来发现，学校那边就现在已经不太愿意支持我们了，他觉得我们这个东西有点言论自由化什么的，然后可能会各种泄露学校的方方面面的东西，然后就打算让我们就慢慢控制自己的内容，然后以后所有的内容交给他们审核，怎么样的。所以就是学校也会审核。就是在校内，如果自己做网站的话，如果要学校外面能访问，甚至学校内部人访问的话，你的内容都要符合学校他自己的那个标准。学校的标准就往往让你什么都不能做了，就好像把你的手都绑起来了，就什么都不能做了。你第一次说你用的是学校的服务器，是吗？是的，我们是在虽然我们是一个学生组织，但是我们的服务器是学校提供的，而且在学校里面的网络是由学校控制的。
就基本上就是在那在学校里面架服务器就是也要符合学校的规范就是。对，然后学校之所以愿意支持我们，是因为我们平常帮学校会搭建他们自己的网站，提供一些技术支持，然后换取的一点点回报。如果就是全国范围内，内地全国范围内的学校来说，有没有尝试一些其他的呢？比方说南方稍微开放一点的学校，我认为比方说中山大学，有这种可能，或者说就是有一些比较 open 一点的学校，有没有做过尝试？或者说你们都试了已经，就是都试过了？或者特别那些国外的大学在大陆开学校，你给他们压力，这个可能有像国际学院之类的，他们所拿的压力特别大，因为他们怕那个。因为我有看到，就是很多危机的活动是从学校推广的效果是非常好的，因为学生他的参与度很高，而且这个就是接受的程度也会很好。那么我就感觉到在大陆内部的话，这个方面好像这个途径好像就好像被阻碍了之类的。或者你们认为就是目前最就是用最多的途径是什么？包括其实我很好奇，比方说你们想推广自己的活动在其他的线上平台，不是有危机的，比方说微博啊，就是其他的这种社交媒体方面，包括豆瓣啊这些，你们会组成一个活动的时候，会受到就是这个平台的提供方的质疑或者是阻碍吗？这个目前倒不会。就是如果我在那个微博上面转发的那个消息不涉及到政治的话，应该就是没有人会来关注的。但是涉及到政治的话，有中国国内的网站平台是会被限制的，马上就会被删除掉，而且你那个博客的主人会受到客户，可以这样说。然后在我们所以我们现在尽量使用国际化的平台，像 Facebook、Google Plus 这样去宣传推广。但是呢，在微博呀，像人人啊这种，就在国内的一些媒体上面，我们也会做一些跟政治无关的所谓安全地带的一些知识的内容活动的推广。而且像这种维基人的线下活动的话，现在还并不会受到什么样的制止，只是在学校内部的话，如果你去举办这样一个正式的活动，我们作为一个正式的组织去举办这样正式的活动的话，学校可能会来质疑我们，你们到底是在做什么？你必须让我们知道你们在做什么，你们做的东西是合法的。所以，如果你们想要做正式的活动的话，在场地申请方面是，或者是就是受到，比方说政府或者是公共机构方面的支持是比较难的，对吗？可以说是很难的。学校的话，现在的大学不大会支持这种活动，因为它本身存在的风险就比较大，对大学本身存在的风险就比较大。像一些社会上的可能会有一些人以个人的名义去支持你们，比方说有一些餐馆的老板会给你提供场地什么的，我们也有做过一些自由软件相关的活动，就会有一些咖啡厅会提供每个星期日给你们提供场地，只收你们每人一杯咖啡的钱，你可以在那儿待一天。但是像作为一个正式组织或者一个公司啊，或者是学校什么的，他给你支持的可能性会很小，因为他作为那样一个组织的话，他受到的他的风险比较大，他很不愿意去承担这个风险。我其实有一个建议突然想到的，就是因为现在内地的互联网公司发展也很快，而且它其实就从用户创造的内容那这方面来说，也是就是走向一个比较主流的或者是一个前沿的方向。那有没有可能想到和互联网公司去合作做一些这种交流的活动？目前还没有。其实还有一个问题，就是关于危机中国是
我知道就是有一段时间他是在中国是被 block 的，然后后来是经过什么样的努力，他就是又可以获取到了，就是 OK。靠，这是因为之后他真正整个域名被封是差不多在2007年那时候的事情了，之后就因为有奥运会，还有那个世博会，就直接就开了，然后那个时候是全部开的，然后之后我们的那个防火墙懂吧，那个技术进步了，他就指定页面 block， 其他的你是可以上，你现在你上维基依然可以上，但是你一查一些政治敏感词条依然 block， 加密连接还是可以的。加密连接这个就不在正常的讨论范围了。不是要出现6跟4就可以了。这一个技术问题了，已经不在我们的话题讨论范围之内了。对，这边实际上没什么争取的。首先，维基在大陆就没有代表。对。你也不知道该找谁去争取。我们的网络封锁从来就没有明确的指定方。就是很多方都可以去有这个权利去弄国庆办啊、新闻啊。而且他们都可以跟你说，他们跟这事没关系。全部都跟你说不关我的事，那你就放不全了，对吗？总经理，感觉在大陆，封锁是一方面，另一方面好像人们也比较对 Wiki 这个东西比较恐惧，而且不愿意参与到这个里面来。大家一直把维基百科跟维基解密那种网站联系在一起，以为这是一个地下的网站，然后专门做一些非法活动。这个事情在那个在台湾这边很常发生。我不知道你们今天早上有没有听那个我们台湾这边那个 Dennis 就有讲，我们在那个协助聚会的时候，常常就有碰到有一个老人家带着一大叠资料来说，你们是不是维基解密？我要来爆料。很常碰到他碰过好几次。宋书慧，你要跟他们讲一个这个科技学院。宋书慧是宋苗，专门关注。我原来经常看那个网站。他们现在还活跃吗？不知道。还活跃。现在还活跃吗？对，宋书慧现在发展挺好的。他们给你什么反馈？我们没有跟他们联系过。就原来我们只是作为一个纯粹的用户去访问他们的网站。没有跟他们那个圈子去沟通交流过。就很多人到国外读书，一个是跟宋书慧比较多，还有隔着学校的，就跟国内一样的是奔学校的论坛，像 MIT 那个论坛，中国人比较特别活跃。MIT 那个 BBS 特别活跃。这些人可能不这么愿意离开，这些是很传统的、相对传统的网络空间，就是遇到一个类似危机学院，怎么吸引他？现在这个问题还比较难，因为首先在交流上面 ，Wiki 这个系统呢，它虽然很适合协作，但是交流的效率就很低了，不如在论坛上面，或很容易的去发一篇帖子，然后让其他人知道，然后大家在讨论。而在 Wiki 上面，我不管是去找一个人也好，去讨论也好，或者是编辑本身的记录，都会很难。但是更有意义的一点是，在论坛啊，或者是一些社交网络上面，往往就是自己发表自己的观点，然后其他人来评价的，而不是一种在协作的模式，他们只是讨论，但是不会有一个成果。而在维基学院上面，我是会有一个有意义的成果，这个成果将留下来，作为一个有价值的东西。今年在英语维基百科上面已经在尝试着使用的那个可视化编辑器，就已经开始慢慢的把这个Wiki的门槛降低了。
感觉等到明年的时候会有更多的普通人来参与到整个的维基社群里面，到那个时候可能维基学院也会迎来一点点机会。因为是我跟那个中文维基百科其他人就是研究上的重点，比如像 Will Wilson、 燃宇还有大师他们，他们号召里边有没有提供？就之前有讨论过，那个维基教科书的，已经劝服一部分人从维基百科到维基教科书上去工作了，然后现在在从那边再劝服一部分人到维基学院上面的话，人数肯定更少，因为在 IRC 频道上面，人数本来就很少，你去找一个人给他页面上去留个言，然后可能过几天他会回复你，然后到最后他也不一定来做这个事情，就又不一定了。现在就是一个我们的号召或者是你的邀请，有没有能够打动他，让他真的去做过来做这个事情。可以先在维基百科站内做一些宣传，比如说放在那个在互助客栈里啊，或者其他的，适当提到一些。这个维基学院是我之前知名度太低了，然后在他名声根本就上，所以就回头鸡蛋蛋鸡问题。然后今天跟其他的很多那个中文的维基人交流过，他们好像都没有来这个会场，然后肯定有其他的，然后他们对维基学院这个事情就觉得这个事情是个好的事情，然后也有意义，但是他们对这个项目的前景和存在的必要性产生了质疑，他们觉得这个东西会不会长久的存在下去，有没有一个就只有当它有很明确的发展潜力的时候，大多数人才会愿意去做这个事情，而如果它只是一个就毫无起色，然后很容易就死掉，然后没有人在为他努力的时候，其他人也对他没有抱很大希望，就不愿意参与其中。说在香港组织一个华人的维基大会，维基Encyclopedia那个吗？全是这样中啊，或者其他的其他语言，背英语的。以前是不是有过一届在香港的？那是中国年会啊。后来就变就像以前有一个王子年会，在大陆开过，不知道在香港有没有开，做建设了几年吧，到2012年好像就停止了。现在如果要组织这个活动的话，可能也就是香港这边或者台湾那边的维基媒体基金会的分会来组织这个事情，在大陆再举办的可能性很小。大陆没有实体可以代表维基。对，大陆只有非正式的用户组，而没有一个组织正式注册的组织。之前好像有听到有些人在谈这个问题，但谈来谈去，反正大陆现在无论是政策还是人这方面都不太倾向于，一旦维基有一个正式的代表在大陆，这个就不太，万一出了点问题就好像扯远了。但现在你们国内人都就是以这个维基小组的这个名义来举办一些的定期活动，或者是只是聚在一起谈谈来交流交流，这些聚会还是可以的。是的，这是有，还是可以打这个维基的名字。而且这种小圈子的话，一般都是大家比较认识的朋友，而且
举办活动也比较容易，一般都是生活在一个城市的人，同一个学校的学生。这不用申请。对，不用申请，你们只是到咖啡馆去喝一个下午的咖啡。对。那像今天晚上那种时间，你是住在 BU 的吗？不是的，我是住在宾馆的。哦，因为如果你在 BU 的话，那里有很多，就是晚上呢有很多时间可以慢慢聊，而且不用像这里，有的时候大家会有一些拘谨。你可以基本上晚上有时间了，比如说花一个小时在一间，经常能有四五个人同时，就像就这么聊的话，像中文围棋圈这样子，也这一轮会下来也起码能聊得三四十个，至少首先要让中文圈的人懂这个项目。现在在场的，之前有听说过这个项目吗？好像这个项目一直在维基百科首页放了一个链接，好像就从来没有人点进去过。没有人这么。瞄过一眼那种 logo， 但是就没有。原来他好像是不能访问的，点一下那个链接去。然后他就被转制了。墙的问题，对，就是看你想不想解决。你如果想解决，其实有很多方法。然后现在好像不存在访问问题了。这个问题，这个访问问题的话，好像目前刚才这网络原因我没登得进去，目前没有出现什么政治敏感的词条吧？在维基学院？没有没有，完全没有。还是维基好像是除了 Wikipedia 可以比较正常登录，什么字典似的那些全都登录不了。我在大陆很多时候，不过我一般都靠别的方法能够。而且像那个一些不具知名度的站点是没有墙的，像维基教科书的话，上面实际上也有一些敏感内容，但是没有被强调的，也没有人关注它，没有人关注它，所以就不会去妨碍它。所以我们现在还不需要去考虑那个政治敏感问题，就除非对用户自己可能会造成一些不利影响。我的时间差不多也结束了。嗯哼。今天的讨论就到这里，谢谢大家。你如果有足够时间的话，可以去 BU 那边和他们都谈谈。对。因为在 BU 的话，大家休息的时候有更多的时间可以用来聊天。嗯。像这种现在优先推广。嗯。你都不用担心什么技术上的问题。对吧？我有给你个文件。啊，没有。没有。我刚才看了一下 Wikipedia 上面这个项目的条目，甚至都没有写有中文的这个。有完全的问题。但自己都没说有中文。现在的问题就在于，各个一级市基本上的联系都很亲密。就像我这种，我根本不可能分享。我这边我们经营的就跟会死。我这边是全中文教材。另外有一些。
你刚才后来有去看 schedule 吗？啊 ？schedule。啊、Open Data 的不是今天呢、啊？你看，等下在场那个在 TU 是讲那个 讲 Wiki Data。嗯哼，那也可以啊。